香林董事长赖正义，同时也是全国商业总会理事长，说在产业界会看到他的身影，在国民党活动偶尔也会现身，像是在去年12月力挺时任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，还跟国民党大佬们一起同刊登广告。而有周刊报道，商总跟蓝营关系相当的好，而且还是党国体制下的产物。对此，中常委们极力撇清，强调是外界过度渲染。力挺时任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，商总理事长赖正义放言两岸经商。韩市长呢，对于两岸的政策阐述的非常的清楚，牵涉到我们有13亿这么大的市场。在国民党场合中不乏赖正义身影，就连国民党大佬刊登在各报的声明都有他的签名，也被视为与蓝营连结相当深厚。除了在大众产业界的聚会之外，从来没有看到跟本党任何中常委或中央的长官们啊，这个有互动。国民党所有首长当然都认识，可是并不是像你们想象那么关系那么良好。这个中华民国商业总会跟国民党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国民党中常委们极力撇清。不过根据周刊报道，商总、工商协进会、工业总会三大工商团体被视为党国体制下培育出来的产物，再加上1990年商总访问中国，负责接待的就是现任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的父亲，可见商总的巨大影响力。我不晓得，我也不清楚。在业界应该是不分蓝绿，应该都有非常广配的人脉。再加上报道指出，台北市商业会名誉理事长王应杰透露，理事长可以负责接待嘉宾，花费工会买单，关系却是做给自己。理事长一直对中国生意更是无往不利，也为两岸经商增添更多想象空间。记者综合报道。